差点没赶上，啊！小仙接管了命部，自然得送送战神和复原仙子，要不然没没法和神君那边交代，是吧？若是我们不带记忆，回到三万年前，还怎么查明真相啊？别慌，只要经历过的事，带回归仙体，自会再次想起。 马上。 我们就会回到三万年前，为保万无一失。我已经给天机盘设下禁制。我在这一次失去记忆的那一刻，天机盘就会出现。只要我启动天机盘，就能送我们回来。我们一定会找到所有真相的。 从头到尾违背祖训逆天而行，都是本君一人所为，与我的女儿无关。若有任何惩罚，就降临到本君身上。嗯 又是这个梦，从小到大，同样的场景，本君已经梦到过无数次了。梦有所思，定有天意。帝君。 恭贺帝君三千岁华诞，这是各部族的贺礼，请帝君过目。这些护法看着处理吧，不过是老了一岁，有什么可恭贺的？帝君，您现在正值青春年少，何谈老这个字呢？况且三千岁一到，你就真正的长大成人了，也可以正式成婚生子了。属下可是一直期盼着这一日呢。我们摩罗王族。 子嗣单薄，如今只剩您一棵独苗，帝君，您要尽早成婚，开枝散叶，行了。护法，能不能换个新鲜的话题？本君从两千岁的时候，你就跟本君一直唠叨，本君这个耳朵、啊、都快长茧子。或许是属下唠叨了，不过，属下都是为您好啊。依属下所见，休明殿下。 或许比属下还着急吧。修明殿下来我们摩罗神族当质子，也有一千多年了。帝君对他也是关怀备至，怪不得修明殿下处处为您着想。